我带来的第一首歌是一首街头的民族风，当街头刮起了新风暴，大家都会放这首清风调。街头刮起了新风暴，都在放这首清风调，管你街不算轻松跳，啊蹦蹦蹦乒蹦蹦，姑娘小伙轻松跳，为灵魂开启新通道，清风调清风调，管你小众地下黑的白的好的坏的男女的，我是我的心脏。这是一场对抗，自己对抗敌人，对抗世界，追求真理，人生的马拉松，在这铺天盖地报纸新闻媒体电视网络时代的万花筒世界之中，我得向上扎根，向上发展，主流大众让我化进所有广大一大冲，若你我道路不同宁愿落单，我是道山，谁愿陪我过那火海刀山，看过高山六岁别的不敢高攀，哥们稍安勿躁，绝不早安，黑怕也得要吃早餐，都别再捣蛋，那些跟风的迟早变成老蛋，你别自动莽汉，回归永远不是好汉，走着瞧我给你好看好看，轰隆闪亮来势汹汹，一股脑蜂拥，硝烟飘在空中，诸葛亮的东风已成注意胸中，气势汹汹，指点英雄冲锋，猛冲打光剑影朦胧，看时光匆匆，人生洒在空中，谁来一阵风，我灵魂已升空，你睁着眼睛中中，爱恨交织风中，清风扑面来，月儿靠云彩，篝火烧起来，小伙跳起来，清风扑面来，星星伴云彩，篝火烧起来，成人家的孩子必须坚强，生活的魔力出生种种天降，黑暗中火光得靠自己点亮，相信爱能指引我们到天堂，这个种子就种在我们身旁，你选择让它腐烂还是生长，枯萎还是芬芳，消失还是圣光，我们继续让这一得到伸张，打开这一首歌变成你的流量，哦，别把钱都放在酒吧里的手掌，哦，一个轻易都能带你飞得到掌柜，哦，找这一个人让你放下忧伤，姑娘小伙成双对，剩下了孤独的人装醉，管他真的假的虚的实的部分起哄，照本他们写的文章废，我为让的虚名的都对不起你的歌迷，为了你画的演出费，哎，你的小迷妹下午就在排着队，只是为了这前排位置，为了你站队，Say no way， 拿着麦克风乱飞，唱够水歌都对不上你张开的嘴，我受罪，你尽管撕心裂肺，歌词小学生都会，表情全部都浪费，作废玩弄感情的谁能不被感情玩，苦海终极苦苦寻，玩不上停转，就这拖着寻道理该想去云南，变得心烦敏感，可你今晚变心寒，人们在祈祷着平安，希望前路一马平川，哦，我的宝贝我的心肝，这首歌能让你心安，月儿照云彩，篝火烧起来，小伙跳起来，清风扑面来，星星伴云彩，篝火烧起来，姑娘跳起来，街头刮起了新风暴，都在放这首清风调，管你铁不散轻松跳，啊，蹦蹦蹦乒蹦蹦，姑娘小伙轻松跳，为灵魂开启新通道。清风调，清风调，蹦蹦蹦乒蹦蹦，耶！哦，歌还很有美感，好听好听。文笔的精湛和逻辑的清晰全都井然有序，包括把他的一些激望全部表达出来了，太棒了。刘聪这首歌戳到我，有感觉，有几个 punchline 让我觉得很有感觉。